们 ES1的车链异响。首先我们拿5号扳手，把我们这里有2颗螺丝，尾托这里2颗螺丝稍微松掉一点，把这2颗螺丝松掉一点点，然后再拿出4号扳手，然后把我们盖板上的这些螺丝都紧一遍，把我们这些螺丝都紧一遍，盖板上的这些螺丝紧一遍，紧完之后，再用我们5号的扳手，再把前面这2颗螺丝，再用5号扳手给它加紧，进行紧固。开始，这2颗螺丝紧完之后，我们用我们的清洗剂，朝减震这里也给它洗一下，减震里面都给它喷一下，洗一下。洗一下之后，我们的车辆就不会有什么异响。